开飞机带奶奶听着。我奶说看见我家弟冒烟，咱赶紧去看看啥情况。我看谁这么大胆，敢在我家弟放火，真是胆大包天。干啥？喂，咋是我二叔啊？二叔干啥嘞？弄啥哎呀，呢？老爷，我来考红薯了。妈呀！给我弄个呗。中，这还差不多。给你赶紧做杯给他倒了。我多乖呀！哎呦，你快点吧。给他倒了。谁捣烂你？二叔，烤红薯可以，别乱玩火啊！你咋回去告我二叔，下地不干活？这谁呀？嘿，妈，你在这儿干啥嘞？对呀，看你王叔这菜地种的菜不错呀，的确是，妈，你多好点，我回去换个大飞机过来帮你运。没错，这不中吗？这不太好吗？好着呢。哎呀，没事，多弄点，我马上就来啊。对啊，中。 ，Very good，Let's go。之后家里的菜着落了，等下再给我王叔送点，拿人手短，吃人嘴远。哦。